今天是三星堆考古又提取了几件重要的文物，包括青铜头像、钮铜铜人像、石磬、金带以及有岭御苑等。相关情况马上来连线总台央视记者田云华，带我们近距离来欣赏一下刚刚出土的文物。云华你好，请给我们介绍一下你在现场了解到的最新情况。欢迎大家来持续关注三星堆考古。那么这两天呢，又是有多件的重要文物被提取出土。那么它们虽然体量不是很大，但是件件精彩。我们也是邀请到了中国考古学会的理事长王威教授来给我们一同解答啊。首先我们来看这第一件文物金带，这是今天中午刚刚提取出来的，是四号坑当中呢出土了很多，黄金的这种。细条状的黄金，多数都是很短很小，但这件是形体很大。我们提取出来之后啊，一看它这个边缘有很多小孔，表明一个、啊、对，有很多很均匀的排列，表明当时它是缝缀的，可能是一个纺织品上的。然后那些小的细条也都有小孔，所以我们十分关心这种黄金饰品啊，除了金面具之外。和金杖之外，其他这些是怎么使用的？现在我们认为很可能是，一个比如说权势很高的王啊，或者祭司，他配着一个纺织织物上的，然后有这种金光灿灿的装饰。这个是，非常重要。已经有近30条都提取出来展开之后，哇，悬挂身上是很惊艳了、对，旁边这一个有岭御园，有岭的御园或者叫玉璧，是玉器，然后呢？做得很薄，圆形的，这个都我们管它叫有岭，是什么呢？就是这个一般的玉璧啊，玉圆都是扁平的，但它这儿呢特意磨出来一块像那个立领似的，所以我们叫有岭的玉璧玉圆。这个东西呢，就是玉璧玉圆这些东西，其实就是，在最早发明在长江下游，大约在5300年前。原来呢，更早的是一个手镯，手镯呢，它一部分。精致化、扁平化，然后变成了玉璧，变成了表明等级身份，乃至祭祀神灵的这个器具。我们也是做了一个片子哈，就是1986年也出土了很多的牙章啊、玉牙章，对，86年还有项链，对，等等。三星堆呢，它特点呢就是，当然大家都一下子就关注那个青铜的面具是吧？青铜的神像、黄金制品，其实还有相当一部分是这种玉礼器，包括这个璧，包括玉琮，包括玉镉和牙章，这些东西是中原王朝、夏王朝时期发明的，然后呢，他三星堆的这个古蜀人接受了这样一个礼制，然后呢，对，很完整的一套，然后这些东西呢。就这样的东西和牙章一起，一直到越南北部都出土，而且出土的也同样是制作的非常精致，让我们觉得似乎是有，起码是，或者是工匠过去了，或者是这儿的东西直接过去了。文明的交流是一定有的。然后呢，我们认为夏王朝创造的这些玉礼器，很可能是经过三星堆再向南到东南亚。这个非常有意思，而且呢，还有一个特点呢，就是中原地区都是用玉来做，但是三星堆用玉做的同时，大量的是用青铜来做，因为玉大家想想，一个石头把它磨成这种非常费功夫，但是铜你只要做一个模型，它就可以大量的铸造，所以这个是它的一个很省力的一个办法。旁边这一件体量巨大，这件是特别的让我们惊喜，因为实际上这个应该说是。3月份的时候直播的时候就看到了，但是在8号坑当中啊是很散乱的。当时一种认为呢是可能是不是建筑材料，比如说铺在地上的这个地板，石板。这次一看，它可以粘对复原起来，复原起来是个石磬的这个形状。为什么叫它石磬？怎么看出来石磬呢？是这个，石磬是中国黄河中游地区大约在尧舜时期发明的乐器。简单来说是扁平的石片，然后钻一个孔悬挂起来敲击的声音很小很脆很响。这个孔就是然后呢这不到一半。这个孔的发现非常关键，如果你不是有这个孔，你只能说是个石板，但是这个孔正好在正中悬挂起来，那就表明它是个石磬，是中原从尧的时期开始出现到夏代逐渐的完备，而且它是跟这个磬是和鼓，跟铜铃是结合的，
但是在中原地区呢，我们发现了陶，用陶器陶鼓，用木头做的木鼓。这次呢，这次我们今天上午也直播了，这次它旁边可能是一个铜的做的鼓，这个是非常震惊、非常震惊的。因为如果确实是铜鼓，那就是在我们现在在我们国内是最早发现的铜鼓。这体量也是目前我们中国历史上发现最大的。因为比如包括殷墟妇好墓也出的非常精致的，但是真没这个大。这个这么大量、这么大的，因为它当时是悬挂在一个架子上，旁边应该是有鼓，然后有铃。后来发展的当然就是，我们可以想象，比如曾侯乙墓啊、边中、边庆。然后呢，这个对对对，成组的这种，而且它不是一般的奏乐，它是跟宫廷啊、宴饮啊、大型的仪式，甚至祭祀神灵的仪式有关，所以我们，都叫礼乐器。礼器就是青铜容器啊，玉的玉器，但是乐器就是这些，不是有一句成语叫做钟鸣鼎食嘛？鼎食是用鼎啊，贵族来说，钟鸣是用鸣，这个用钟这类响器来表明一种仪式和氛围，所以这一点非常的重要。当然也有人会问，为什么不同的颜色？实际上它埋藏，因为它是被打碎了，分别在不同的部位，然后附近有对附近有碳比较多，它就吸附在表面了。这个是粘对起来的，所以不能按照颜色来给它拼接哈，而是严格按照这个缝隙。你看这个缝隙，因为粘对，我们陶器也是这样的，很多要几百上千件陶片怎么粘对，就是凭这个接缝，这颜色合缝，对对对。那么我们现在看桌子角上的这一件哈，其实它叫眼形器。那可能观众一看是个三角形，有点不明白，我们就做了一个这个小的一个示意。它其实是一个这种菱形哈，就是菱形的。那么像一个眼睛的形状，我们现在发现这个叫二分，对，是吧？就是折了一下，对对对。还有一种是四分，就是再折一下，再折一下。这类器啊，这类器是三星堆的特点，目前在其他地方没有发现过。而且你刚才形体很大，其实这是个眼泡，这是个背面。正面的话呢，就是因为这个有点容易破碎，就不好翻在正面了。然后呢是一个半菱形，如果整体呢是一个整体菱形，构成一个中间构成一个眼球。做什么用呢？做什么用是一个谜，这个目前还真，没有一个很合适的解释。它是在一个更大的一个物体上面的眼睛的部分，还是单独构成一个神性的眼睛？这个几种可能性都有，我认为后者的可能性大。因为如果是这样大的一个眼睛，那个人得多大呀？它很可能就构成一个神灵的眼睛，而且数量很多。我印象在一号坑、二号坑都是几十件，这次在三号坑当中也有几十件，所以这个用途还是值得研究的。反正是古蜀文明的特点之一。那这件青铜头像，我们在1986年出土的文物当中也发现了有很多类似的器型。这个是三星堆大家最熟悉的，一想到三星堆，马上的想到这种头像是吧？铜的，当然最大的有一个有整体有2.6米的，这种头像是三星堆非常有特点的。一号坑17件，二号坑44件，这儿现在目前三号坑目前能够看到的至少有16件。当然怎么用？下边呢？我们认为，你看下边是尖的，一般我们认为应该是一个，当时都是一个木柱插在木柱上边，然后是构成一个人像，可能是一个头像阵，对对对，很有可能当时一个神庙，然后主要的那个大力神大力在那儿在正中，然后两边也许有成排列的这种人像，然后呢细看的人像呢，他的眉毛和眼睛你看都是用墨涂了的。能看见黑色，然后呢，它的人像呢，其实要细看的有很多的不同，比如说头顶有平顶的，有尖有圆顶的，然后呢后边呢，因为这次不便翻转，后边的发辫也不一样，一般的都是对，一般的反正是一根一根，有的编的这方法也不一样，然后究竟这些人是什么表现什么，也有争论。是谁呢？是人还是神？这个有各种各样的说法，反正基本上看呢，就是说他不是真人的直接的真人的模拟，应该是神话了的人物，神话的人物呢，这个为什么有大有小？
这个也有各种各样的说法。有贴金的。对，然后对，有少量的表面还有金箔，所以这些差别完了，它的头饰也不一样。我个人认为啊，它也可能是来自周围的附属于蜀王的各个部族的首领的代表的形象，所以他才发辫又不一样。如果同样是一类神，那他的发辫应该是一样的，或者头饰应该是一样的，但这只是推测。反正这确实是他非常有特色的。然后呢，当然大家都很注意他那尖尖的鼻子，什么突出的眼睛，有人认为是不是西亚的或者是什么，但我说他不是真人形象的直接的模拟，是神化了的，所以呢不能把他当时的人就是这样，不能这样来想，应该是神化了的人，因为神化了之后才更显得威严。你要是但三星堆也出土过当时的一般的人物的形象，那跟这个显然不一样，那就跟我们现在的这个长相就很像了，那鼻子也很柔和，眼睛也不突出，所以这是神化了之后的形象。最后这一件虽然很小，但是最后这件我觉得是这就是非常令人惊喜的发现。这是四号坑，四号坑我们目前清理到底部了，发现了三件这样的铜人像。铜人像呢，它是蹲着的，你看这是可以想象是当时的地面吧，它使用起来应该是立起来，它还是两个膝盖，对，两个膝盖跪着，这是两个脚还是分开。比如咱们像膝盖应该是两个腿着，对，合的，它是不是，它是分开。然后呢，这是身子，两个胳膊呢是这样，我们一般叫合十，但是大家看它不是合十，中间有个很宽的缝隙，我们认为这种呢应该是手持着一个什么什么，比如说牙章啊之类的，然后留下这个痕迹。然后这是头像，它一般的呢，以前三星堆也出土过，但是都是坐着，肯定是脸朝前。但是它的这个这么跪坐的脸朝右，三件都是一个姿势，都朝右面。然后呢，这是它的这个面部的形象啊，你看这个衣服这还有对吧？精美的纹饰，这是穿的一个像是一个裙子啊，这是当时的一个。标准的这个服饰的那个这个样式。然后呢这块呢仔细观察啊，这块对是个，你看这么多的条，就好像是他的发辫，好像他这个长长的头发直接的就连到上边了，连到上边呢是一个很长的细长的一个东西。然后他的这个坑当中有很多件细长的长条的铜饰，我们认为啊，他那有的最长40公分，它是，而且这个东西呢，因为三星堆我们发现有若干件，这种都是人蹲在下边，然后上边顶着，比如说顶个尊啊，顶个什么，对，小片子就是86年出土的各种人物的一个集合，对，很可能在上边也是，它是一个底座，然后上边有一个什么架构，但是这个架构，对，你看，但是这个是没有见过，所以究竟是，是怎么个构成？这三个应该是扭头构成一个，它是一个共同构成一个器物的下边，可能是因为它形体非常一样。那那样的话，这个组件可能就会比较大了。对，所以这个还是值得高度的期待。为什么要扭到右边去？不知道，这个真是不知道。这样的，我认为它应该是。你看，如果是每个都是这样的话，它朝的方向是不一样的。如果三个成三足鼎立的话，都是向外，对吧？但是它看的方向是不一样。这个，有待于研究，因为是第一次发现，而且非常有趣。这个都是，比如说它原来因为，坑里有烧火烧的那个炭呐、等等，对，也影响的。对。这件虽然形体不大，但是非常有趣，也非常耐人寻味。那么您对三星堆？这几次包括后续哈5、6、7、8，还有这几个坑都可能还有更新的这种发现，有什么期待呢？现在三号坑，这个跪姿的顶尊人像那个整体已经暴露出来，但还有一个那个奇奇怪怪那个还没有完全暴露出来，显然不一样。它上面顶着是个四个圆柱形，然后上面又是一个台阶，又是一个圆柱。简单来说，没有一个这个所谓的这个神坛是一样的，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呢，就是那个大型的这个青铜面具，它的单独的形体已经超过了
二号坑最大那个形体，所以这是还有这是一个，另外一个还有没有？比如八号坑刚刚只是表面的器物的清理，下边还有一米左右，会有什么样的东西？另外七号坑刚刚把这个挖了一个小部分象牙露出来了，然后象牙下边一般都是最上面是象牙，然后下边是遗物，比如说铜器啊、金器啊、玉器，所以呢，七号坑、八号坑一定还给我会给我们更多的惊喜，让我们一起期待。好的，谢谢您，谢谢谢谢。好，周丽，我现场的情况就是这样。好的，谢谢田云华和我们前方的专家为我们带来的介绍。